来，各位观众，来观战一把信仰的小丑佣兵调香先知加咒术。哎，咒术打小丑还是有点说法的，调香师打小丑呢也有点说法。不过这套阵容，他的一个团队的一个配合度几乎没有啊，就除了先知一只鸟，其实打不了太多配合的。你真要打架嘛，这种高分局打架的前提是建立在什么呢，就是你密码机有优势，比如说你第一个人上挂已经三台多机子修掉了，那这个是可以的。但凡对吧，这正常的一个节奏都没有，哎，那这边就想捡个小竹笋绕一圈，这里第二个点咒术，但是锯子断了，哎呦，这波断锯有点伤啊，这波不断锯的话这咒术应该要吃一刀的，有可能能找得到。这边咒术还在旁边偷偷的吸菇，那这个开局对于小丑来讲不是特别友好了。啊，总不会真的抓到一个人三台机跳掉了吧？因为这套阵容想打架，你说咒术是过来打架，什么帮忙扛刀什么的，我觉得不太切实际啊，不太切实际的。高分段的对抗，他的抓人不出失误啊，两边正常打，穷者牵制的再好，我觉得最多也就120秒。120秒就击倒了，这边先知鸟一顶，跟一跟嘛，跟一跟。这里的话板子可以不破，他等一个锯，等鸟消了，等一个锯带走的，差不多啊，110秒。这个击倒已经算是比较偏慢了，但我们可以看到机子对于小丑来讲还是可以守一守的。就这波打完平局我觉得还是有机会的，就不可能让穷者做到什么呢，就是我这边对吧，咒术师解放双手了，我可以过来跟你找你打架玩的那种，这个是做不到的，所以没有什么太多可配合的嘛。切市场这么果断的一脚，这一局打的我有一点点莫名其妙，因为他这个闪现，他这个闪现是这样子的，就是他这个闪现留着呢，这边是可以打那个佣兵双倒的，这边盘了一圈来找佣兵。当时我想的是他这边对吧，留个闪现，然后这边先装锯子，然后佣兵过来对吧，我闪先打一刀，然后闪现佣兵，如果你距离第一时间没有拉特别开，我闪现追到佣兵，然后再一个锯子带走这个先知打一波双倒，这样的话呢应该是稳平争胜。结果没想到他这边上来给我来了一局，这一局打的我有点点措手不及。那找不找先知呢？他现在的打法好像都是偏这样的一个，就是先锁定这边椅子上面的人倒地，然后再硬追一个救人位的双倒。我们今天刚看过一把吧，也是这样的一个打法，然后通过慢慢的一个控场来翻盘。但这个局其实他控不了场了，为什么呢？他就剩一组三件套了，这组三件套你拉出去以后你就没东西了呀。这边咒术师这台能修掉，调师这边可能要来救人，机子倒还真不够啊，机子倒还真不够。但他后续的这一脚失常不一定踹得出来了，因为离机子有点远，他要先把这个先知给挂飞，追双倒了吧，追不追？追。这刀双倒为什么可以追呢？我打先知反正搏命还没结束呢，我这边把你调试击倒了，等搏命结束以后我这边一个锯带走这先知，先知想要吸，哎，不过先知有可能能吸出一只鸟，如果先知吸出一只鸟呢，那这刀就亏了，如果先知没吸出这只鸟，哎呀，这个锯子交了，你别急呀，这一波锯子交了，咒术师来了，完了，出大事情！让鸟有没有？哎，但是咒术师有菇，你挂不了人。佣兵的机子差多少？差了30%，拉断锯。这边躺在板子处，签能下板吗？交个电也行，下板先吃犀鸟。这个先知不像是犀鸟，像是掉线了，我靠，哎呀，这尴尬了呀，
小弟，狙，能亮吗？亮了啊！哎呀，这大哥掉线了，我。不掉线，这个鸟真吸出来了。当时我还会站在那边不动，是吸鸟了，结果是掉线。佣兵开门，你还别说，这个局好像强势能不能进？强势能进门，还真能走。佣兵来帮忙扛刀。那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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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。嗯，这一波他的胜负点就在于调师扛那刀，你可以打调师，打完调师以后，后续的话那个锯要等调师倒地以后，因为锯其实比较好挡的嘛。啊，这还是蛮可惜的。那波其实挂飞了，这个先知机子还没亮呢，他甚至可以再过去看看能不能再踹一脚，这样守住的话还有机会能翻盘多胜多抓呢啊。